现在我们进入第7篇，专门讲肺。这一章节呢，包括了肺脓疡啊、肺虚肿啊，这个肺萎缩啊，甚至于肺癌，肺炎，通通在这个里面。好，那我们包括我们怎么去治疗它，怎么样去分辨，怎么去辨证，处方怎么下手，通通在这一篇里面通通会提到。首先呢，看，什么叫做肺萎，就是萎缩掉了。热在上焦者，因咳为肺萎。所以肺萎之病呢，从哪里得到呢？他回答了有的肺萎呢，从汗流太多，津液伤到，或者是呕吐，吐太多津液伤到，或者是消渴，就是喝了水还是口渴，不能止渴，小便太多都是失掉津液，或者从大便难，大便干燥，大肠的大便干燥，大肠和肺是表里的，所以你如果大肠干的话，肺也跟津液也伤到，或者呢会被快药下痢，就是你本来有便秘，然后攻坚的药攻下去以后太快了，津液还是伤到津液，反正总而言之就是重亡津液，肺里面的津液没有了，这叫做肺萎，所以你随时要保持肺里面要有津液，这是中医的观念。那你如何去看脉呢？寸口的脉就是阳脉，就是胸腔的脉，胸阳的脉，非常的肃是代表很热，其人有咳嗽，口中凡有浊唾盐沫，这就是肺萎的病，所以肺萎的病呢，吐出来的痰呢是浓痰，比较浓痰，这个不会很稀，比较黄浊，这是肺里面太热了，太热造成这样子。那这个痿症的来源呢？痿了。经方和温病派呢不太一样。如果说有一个病人呢，原来只是咳嗽，可是呢碰到温病派很喜欢说阴虚，对不对？你把咳嗽当阴虚来治，开了治阴的药一下去以后，造成肺萎。所以肺萎是可以制造出来的。所以你哪天这个人生乏味，你觉得这个太无聊了因为咳嗽你找温病就看看，到头来就是变成肺萎。就是这种情形，所以这个滋阴的药不要用它，不要用它。等一下这个少掉一段，对不对？前面讲过，这个肺萎之病呢，口中呢就是有燥咳，不断的一直咳嗽，胸腔隐隐作痛，这个隐隐痛很重要。临床上你在看病人有肺癌的时候，癌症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定义为阴实，肺是阴嘛，里面有实。这个的时候，它的痛呢是刺痛，非常的刺痛，而且这个刺痛呢是持续的，实症嘛。这里呢咳嗽，但是呢隐隐作痛，这个非常非常可以肯定，因为我们临床上看很多。那肺有问题的时候，早上凌晨呢很准时，3点钟醒过来，5点钟以后才能睡。同时呢，肺有实症的时候，它这个痛是持续的，病人呢一定兼着下痢。你问他说你大便好不好啊？一天20几次。他意思就是说他没有办法算清楚多少次了，因为肺上面有问题的时候，上虚不能治下，不能控制大肠，肺跟大肠是表里，所以肛门口是开到的，所以有食物的残渣、潮帛一到直肠这边就下痢，这样子。
所以说这个隐隐作痛，当你有隐隐作痛的时候，不要紧张，好，还不是肺癌，好，这个很好治。这个时候呢，这是肺痈，就里面化脓了，好，化脓了。那脉是滑数，数的脉就代表里面很热啊，好，滑数。这个滑呢是很多浓痰，好，咳唾脓血咳出来。脉数虚者为肺痿，数虚就是虚热，啊，因为里面津液不够了，产生就是虚，虚产生的热就是肺痿。数呢实，好，脉是数，而且是脉很实，就是里面化脓了，好，所以一个是虚热，一个是实热，这两个不一样，处方也不一样，好，处方也不一样。再继续问，一个人病人有咳逆、咳嗽，好，脉之呢，何以知其为肺痈？好，当有脓血吐之则死，其脉当何？好，这个用脉诊，好来看，好，这就回答刚刚的问题了。他说：“你这如何用脉来看它呢？好，春口脉浮而肃，浮则为风，肃则为热。好，所以这种都是风热。好，里面胸腔里面非常的热。那热伤于血脉，风摄于肺，这个人咳嗽的很严重，哈，口干喘满，咽燥，这个喉咙呢非常的干燥。这个不可多吐研末，为什么会不可？哈，如果病人有渴的时候。”哦，还没有很严重，等到不渴的时候，代表你肺里面津液很多，而且脓很多，已经不渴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治症的时候，就好像这个西医，他看不到的时候问病人说，医生我可不可以吃饭了？你有没有放屁啊？放屁了啊，可以吃饭了。中医在治症的时候，哎，你原来不渴，吃了以后现在渴不渴？哎，我很口渴，哎，正常人会口渴的啊。好。你了解我意思啊？但是口渴不是说你一直渴啊，好，这个你喝了水还喝了100杯水还在里面口渴，那是你消渴。可是呢，原来不渴，你要治到渴，是病情在好转的中间。好，这个时候里面有化脓了，常常会震寒。化脓出现的时候，反而会怕冷。为什么？因为阳往外走了，里面寒，好，反而会冷。好，那。这个脓继续在这个痈脓呢吐出来如米粥，刚开始可以治，脓成则死，好，就是到后来就是肺癌，可能是肺腺癌或者怎么样，我们 anyway， 但是我们不管它。那每一个阶段，包括热咳，包括虚热，包括实热，包括化脓疡，好，尚未化脓疡，准备要化脓了，还已经化脓了，我们的处方通通不一样。好，下面就会有一系列的跟诸位介绍。好。那到了吐如米粥的时候，看到吐如这个痰一咳出来，就好像稀饭，真的像稀饭了。还有可以看到一粒一粒的白疹在里面，就好像稀饭一样。好，那你说老师这个人是这个龙成则死，那就死掉了。好，你不能你说那死掉就把他赶出去也不行啊。啊，还是要开处方。好，还是要开处方。好，一个人呢。上气，好，就是呼吸很短，好，脸是肿到的，间隙，好，大家记不记得？好，你看其脉浮大不治，好，一加力尤甚，这个是什么？哈，里面已经急虚了。大家在念《伤寒论》的时候，少阴篇，哦，少阴篇里面呢有提到一个条辩，席高则死。好，少阴篇也提到，肩膀肩息就是要呼吸哈，要肩膀要动来动去，想尽办法把肺打开来，然后才能呼一口气，就是席高，这个很危险。好，那里面是急需了，你看脉浮大，好不治，又有再加下力，本来呢已经好津液没有了，这个是这种哈，阳已经脱掉了。当你阳不足的时候，本身肺呢，胸阳的地方，好，所以阳不足的时候，阳就是动能，它因为动能没有了，它就必须要用肩膀去摇动它，好，来辅助它来呼吸。所以这个症状我们看间息脉浮大，在少阴篇里面讲的就是阳脱了，再加上下利阴脱了，
阴阳都脱了，对不对？就死掉。好，这已经死得很快，就好像那个人被吊死了，哦，这个大小便都好跑出来。好，这就是形容很危险的。好，看到人家有这种情形的时候，要注意，好，病人就差不多了。上气喘而燥者，此为肺胀。好，欲作风水，发汗则愈。这个最容易治疗。好，这种发汗呢，好就可以治疗好。一般来说，肺气肿，比如说我们开处方，我们很有名一个处方呢，叫做月杯。啊，月杯汤加半夏，这个是肺气肿，肺气肿。啊，肺气肿。这个处方快到什么程度？汤记都不用吃，那个粉拿起来，好塞这个那个汤小那个药池药房做的那个，好，他们附送你买那个科学中药，他会送你一个小药池，啊，拿个3次吃下去，当场喘就去掉了。好，这个肺气胀就没有了。这种喘而燥的这种发汗就好，在临床上看到最多的就是抽烟抽到后来肺胀、肺气肿。好，那如果你戒烟以后呢，你会发现到呼吸会不好呼吸，这个时候吃这个月贝汤加半夏。好，那今天我会介绍到后来我们会介绍皂荚丸，到时候开个处方，好，戒烟方。好，那我开下来呢，要不要戒烟是你的事。好，基本上我戒掉了。好，我恨死了，好不容易戒掉。好，这个讲的就是这个处方。好，肺痿吐盐沫而不咳者，其人不可，必遗尿，这就是里寒。只要吐盐沫出来，白色的盐沫不是浓痰，又没有口渴，代表肺家的寒症，一定会遗尿，小便会平数。好，小便数不是代表量很多，而是次数很多，好，量很少，这是肺家的寒症。好，所以然者以上虚不能治下也，此为肺中冷。肺中冷的时候，一定会有头昏眩，好，盐沫口水会比较多。那甘草干姜汤来温之。好，如果只有吃了甘草干姜汤，吃完以后口燥渴，这是属于消渴。消渴呢有三个，第一个就是上消。上消的肺里面消渴的时候是渴饮千杯，不能止渴。中消呢是肠胃好，肚子很饿，饥饮百碗，吃100碗饭呢还是不能解饥。下消就是我们的贵妇8味丸症，好，就是不能行房事。好，那上消跟中消呢，诸位可以用白虎人参汤做加减。好，这里讲的是肺寒、肺中冷的话，我们用甘草干姜汤。干姜本身呢是辛辣的，好，辛辣的入肺，好，入肺。那这个好，甘草干姜汤是非常普遍的一个处方，好，就是专门治疗肺寒的一个处方。好，诸位这样看没有问题吧？好，很简单，不渴嘛，好，就是已经可以知道了，研末是白色淡白的，好，如果是肺里面热的话，是痰的颜色会变得浓稠黄，而且呢，病人会燥渴，舌苔呢会比较黄。那甘草干姜汤如果是肺寒的话，舌苔是白色的，好，诸位看这个甘草干姜汤就2味药，啊，甘草4两，啊，你不要真的开4两啊，就4钱，好，这干姜2钱。那你用这种轻的剂量的话，你用3碗水煮成1碗，每次半碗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呢，接下来看咳而上气，喉中水积生，涩甘麻黄汤。那你如果不是乡下出身的话，你知道这个水积生怎么叫水积生，对不对？哦，你搞不清楚啊。好，他形容嘛，哈，可能当初张仲景他们家就住在池塘旁边，那个水鸡在叫，哎，这就是声音，那就把它写上来。好。
那水鸡生。那这个你不用去担心它，最主要你要知道什么时候是使用色甘麻黄汤。色甘麻黄汤呢是专门设计起来，这个很好用哈，寒饮咳嗽，用这个色甘麻黄汤，专门是寒饮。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是看到热，就根本不可能是色甘麻黄汤，一定是寒饮，寒饮。那寒饮的咳嗽呢，肺呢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，比如说吸气，它吐气就吐不出来，因为肺都张在那边，没办法吐气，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。那这个色甘麻黄汤呢，它的来源呢，就是从小青龙汤来的，小青龙汤呢，把白芍、甘草拿掉，炙甘草2个，拿掉以后加上紫菀，冬花、款冬花，色甘，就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色甘麻黄汤。对，这个色甘麻黄汤呢，你看这个剂量，色甘麻黄这个细辛啊、紫苑啊、款冬花啊，这个那使用上面用的很多，用的很多。诸位在看咳嗽痰饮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问病人：你咳嗽气喘，请问你是吸气困难还是吐气困难？病人说：吸入困难。吸入呢为肾，吐气困难呢吐，吐出呢为肺。肾如果肾气很正常，肾气很强，你吸气的时候，从鼻子气一路就会气会到肾脏去，所以肾脏可以纳气，所以因为肾可以纳气，所以肾为肺之子，肺气会下降，直接会降到肾脏里面来。当你肾脏有问题的时候，你吸气就吸到肺就出去了，就没有办法吸得很深。同样的，吐气的时候是肺，所以如果这个病人呢上气，比如说咳嗽上气，他是吐气，非常不好吐，我们就知道是肺的问题，肺的问题。那色甘麻黄汤呢，因为是寒饮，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，对不对？一定寒饮，然后舌苔是白的，那一般来说，只要有咳嗽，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，大部分都晚上3点到5点都是会醒过来，不能睡觉，就是因为这个肺里面有问题。那这个处方呢，我曾经用这个处方治疗10几年的咳嗽，气喘一下就好了，所以你只要用对，非常好用。接下来看呢，大家看这个也是一样，咳逆上气，时时吐浊。这个呢就是湿热的咳，也是咳逆上气，但是吐出来的痰呢是浓浊、黄浊，很焦痰一样的，但坐不得眠。坐到那不能躺下去了，皂荚丸主之。过去民国初年的时候，这个鸦片东来，对吧？这个我们国人很多人吃这个抽鸦片，那抽了鸦片以后呢，肺里面的浓痰就很多，所以你抽烟呢也是会有浓痰，本人现在没有痰了，那以前的痰很多，就是皂荚丸。这个皂荚丸呢，皂荚是碱性的，所以说碱性的呢，它把皮刮掉治疏了以后，跟做成丸变成皂荚丸，用红枣汤来吃，红枣能够把它皂荚跟胃酸分隔开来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吃皂荚就不会，皂荚丸就不会产生胃里面很难过，是因为有红枣在这边。那你如果说把皂荚吃这个皂荚丸，配合红枣汤，
那只是去你的交谈的咳嗽而已，好，交谈的咳嗽。比如说这个人抽烟，或者是抽雪茄，好，抽大烟，好，都会。那如果说要戒烟，啊，戒烟的话，你这个皂荚丸你没有办法放进去啊，因为已经做成丸了嘛，所以你必须要独立设计一个处方，好，这个也是一样，皂荚，好，3钱，好，红枣呢，好，10枚、12枚都没有关系，好，那加一点苦参下去，苦参呢，它的性是寒凉的，好，同时呢，它能够通利这个肚子里面，不管你们有虫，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；有热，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。所以苦参是很好用的。还有苦参呢，你苦参汤，你单味的苦参把它煮成这个汤药，你用外洗也可以。像女孩子阴部有发炎或者是有腐蚀的现象哈，都可以用苦参。好，然后呢加上黄芩，我一再跟诸位讲，寒泻的药。所以这个张仲景呢，你了解张仲景的他的处方的方向以后哈，你就会用黄芩，好，黄柏，好，三黄泻心汤，好，这个黄连，啊，黄连，但是黄连因为比较苦啦，好，我用2钱就3钱，啊，这个药好，再加半夏，南星，因为你如果说皂荚把焦痰去掉了，那还有一些半夏南星呢？为什么要加半夏南星？还有一些余痰，好，把它通通清干净。所以我在处方的时候，把这个处方里面直接加了半夏跟南星进去，好，你可以用2钱，好，2钱。结果呢，这个药我吃了3天以后哈，看到烟的一点胃口都没有，好，就烟盒摆在里面就不想抽，就一丢到现在，好，那丢了烟，我想不行会胖，对不对？开始注意了，一下让它瘦掉，好，就全世界烟丢掉戒烟以后还瘦的就是我，好，那秘诀是什么？要跟你们讲一下秘诀哈。我们在当地呢，最好心有好报。你今天住在上海，或者住在成都，或者住在佛罗里达都没有关系。不管你是春夏秋冬，当地产的水果，产的水果，你大量的吃，啊，因为这个节气在这个时候产生的水果，而你就住在这个地方，是不是你要适应这个节气，它就会帮你自然去调整。那刚刚好，我那时候一戒烟的时候，我们邻居呢，那个种了很多那个葡萄柚的树，好，还有那个柳丁的树，正好在收成季节，那他就那太多啦，他就放在路边，好，5块钱美金一大袋，好，那我就看看同个厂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买一袋，是吧？葡萄柚买一袋，柳丁也买一袋，回去每天打汁。那晚上的时候没事啊，在那个14平的在打着骂人，对不对？前面就放一大罐葡萄柚跟柳丁的混合汁，在吸管沙里面，一边吸一边打一边骂，好，结果呢收掉，好收掉，好，就这个想也想不到，好，这个是我烟戒掉，就靠这个。那皂荚丸呢是记得哈，是戒烟，你们家里面有人抽烟啊什么哈，都可以用。后面呢，咳而脉浮者，后补麻黄汤；咳而脉沉者，泽西汤。这个泽西呢，就是红大戟，好大戟。我们在食枣汤里面呢，有大戟、原花，哦，这个甘穗。这个泽西呢，就是大戟。大戟又叫做红大戟，好，红色的红大戟，因为颜色是红的。好，那这里2个处方，一个是后补麻黄汤，一个是呢这个泽西汤。这2个处方都是用在肺气肿。我刚刚讲的月杯汤加半夏，是我啊，因为我们本来没有肺气肿啊，是因为抽烟抽了一段时间以后造成肺气肿，把它治好就好了。这个是本身的病没有好，以后
日积长年累月下来以后变成肺气肿。那有2个方子，一个是脉浮者，一个是咳而脉沉者。浮代表说病人有表症，同时又有咳，这种肺气肿呢就是后补麻黄汤。如果咳而脉沉者没有表症，病在里面，就是泽西汤。诸位看这个处方就知道，我们怎么样子，什么时候用这个处方？看麻黄、石膏、杏仁，不是麻杏甘石汤吗？老师，那个甘怎么不见了？没有甘草，没有甘草。为什么没有甘草？我们在治疗这个咳嗽、痰饮咳嗽的时候，甘味的会增腻，增加了腻，就是这个反而会增加痰饮。所以我们一般来说不用甘味的药，甘草拿掉。那其他的半夏、细辛大家都知道了。那这里加个小麦，就是因为这种肺气肿一般来说都是久病，不会一开始就得到，除非是意外你车祸或者什么插到你的肺里面去，或者你跟打架，对不对？跟人家起冲突打架，刀子插进去或者产生的肺气肿，这种才是临时的，否则都是常年的久病。那用了小麦原因就是希望帮助你病人好消化。好消化，只此而已。所以这是肺气肿用来有表症的时候，那你肺里面很热啊，才会麻杏甘石汤，有没有？才会用到石膏、杏仁这种东西。那小麦你不要加太多，加这个2汤匙啊就可以了，你不要拿1大碗下去。这个泽西汤和后补麻黄汤2个是差异，就是完全是这个是完全是里症，没有表症的情形。这个处方呢有个地方要注意了，要止参，这个是我要去找的一个药。过去呢这个止参都做止源，其实止参是止参，现在市面上呢有紫草，有紫根，有紫菀，就是没有紫参。紫参按照金匮呢，叫做下利肺痛，下利肺痛呢，紫参汤。来主治它。这个是什么？肺癌，就是肺癌。可是现在这个药没了。这里呢，紫参说一本做止源，实际上是应该是紫参，可是紫参没了。紫参汤很简单，就紫参跟甘草2味药而已。病人有肺痛、强烈的剧痛、下利，我刚刚不是讲的下利，到现在目前为止，我看到肺癌的病人都是肺痛下利。而且他那个痛到什么程度？是24小时的痛，痛像刀子刺进去一样那种痛。那我现在这个病人就在手上这样。昨天来消息，他好很多了。里面有个大师姐在美国当老师断后。以后你们去那边临床会看到他。那处方我开好了。因为我没有紫参，我们有很多方法用其他的药去取代它。如果有紫参的话，2味药就够了。这就是我们要第一剂要去把它找出来的。这个跑掉吃掉了，很可惜。那这里呢，他说做紫菀，这个是这倒无所谓，因为紫菀也是清痰嘛，降气清痰。那这个呢，通通是公理，不会像这里用白钱，白钱的性呢跟桂枝很接近，道歉，跟那个麻黄很接近。麻黄吃下去会力量很强，痛到皮肤表面上毛孔去。白钱没有，白钱就痛在肺上面，把肺打开而已。诸位记得我们在治疗咳嗽、气喘的时候，像西医呢，如果喘得很厉害，急救了，给你吃那个吸入剂，有没有？是类固醇类的吸入剂。中医有没有？中医也有啊，怎么会没有？这个几千年我们哪有那么笨呢？我们有些急救的药，我们叫做甘草麻黄汤。就是2味药，麻黄跟甘草，
麻黄2000，甘草3000，好，你3碗水煮1碗在那边，好，这个一下去，那个喘就停掉了，肺就打开来了，好，这是应急用的，好，应急用的，好，诸位看到这个泽西汤呢，哦，这后面这个是最后面的泽西就是大戟，中间有个药，其他我在上面书上已经写明了哈，诸位可以参考书上。中间有个药黄芩，有看到了没有？肺气肿的时候还是在用黄芩，所以上焦肺里面的热，通通要用黄芩；心脏里面的热用黄连。所以黄芩跟黄连为什么用在一起？就一个是入心脏，一个是入肺。好，所以你如果说肺里面有发炎、有高热，你知道是在肺里面的时候，黄芩是你第一个选择。好，那黄连很苦啊，苦味的入心脏。好，所以这两个好有一点差异。那心肺都热的时候，黄芩、黄连就会放在一起，好，就会放在一起。那过去我们有个案例，好，这个案例呢，好，手足非常的热，无法安睡，我们脚温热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也这个病人呢来的时候，脚他热到什么程度？他说他必须呢，晚上要起来冲好几次冷水，不然的话没办法睡觉，脚那么热，手掌也热。好，他说后来呢还是没有办法，就干脆呢脚就泡了冷水里面，坐在里面平躺下去啊，就是脚弯下去，然后脚泡了水里面。可是还是一段时间还是热起来，水也他感觉到水也热起来了。好，那怎么办呢？然后他来看病的时候，失眠就是脚太热了。我心里想，脚热很好啊，你没有什么癌症啊。他倪大夫你不晓得，我就这个热到没办法睡觉啊，奇怪了，这是什么病？好，这个开呢，黄芩一样，就是黄连，好，大黄，因为它便秘不好，这种三黄泻心汤吃下去热就退掉了，手热也退掉，脚热也退掉了，好，这个效果非常好。那你如果说他血不够，好，病人有燥渴，地黄生津嘛，哈，生地，好，生津，那苦参呢，也是一个很好去热的药。那临床上我常常会用到苦参，好，像比如说阴部发痒、皮肤发痒、腋下的有痒，好，有湿疹，都会用到苦参。病人呢有这个寄生虫在身上，也会用到苦参，好，苦参很好用。这都是临床上的加减，你可以看他需要什么，你就增减一些，因为他太累了，虚热嘛，哈，我们加点生地黄，啊，因为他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办法睡觉了，好，这是加进去的原因，好，那这个三黄汤呢，还有一个功能，好，这个黄芩呢，不但入肺。流鼻血，我们用三黄汤来止血的时候，一定要冷用，不要热用。你不要把它煮水，好，煮得很滚的喝下去，一点不能止血。所以如果说是眼睛出血或者鼻子出血，好，耳朵出血，好，嘴巴里面出血，牙龈出血，你用三黄汤的时候用粉，然后用冷水配下去喝，冷水配这个寒才会真的是寒，一下去就是血就止掉。可是同样的是，你如果拿去煮滚了以后喝下去，热汤喝下去，流血就止不住，好，所以唯一的禁忌就是三黄泻心汤要止血的时候一定要用冷水来吃，好，要冷服，好，这是一个重点，好，所以一个泽西汤，一个厚补，好，半夏的这个厚补麻黄汤，这个处方呢，现在讲那个麦门冬汤。用的非常的多，好，我们用的非常的多。这个有一天呢，我的会计师来，
一进来，好，我讲完了，开出来的麦门冬汤，好，因为这个很熟吧，他的所有的病都是我看的，所以他会怎么样我很清楚啊，好，讲不出话来，所以你那个如果突然唱歌沙哑声音，好，那你没有像 Russ Stewart 那么迷人，对不对？那声音很沙哑，麦门冬汤，好，吃下去声音就恢复了，好，所以它是火气上逆，咽喉不利，好，止逆下气者，麦门冬汤。所以这个麦门冬汤呢，完全是好去热，好祛痰去热。你看看，麦门冬、人参、甘草、半夏、粳米，还有大枣，这个麦门冬又叫做专治干咳，好，干的咳嗽，咳嗽没有痰，同时呢湿音，好，声音没有了，啊，咳嗽也没有痰，麦门冬汤。所以你看哈，咳嗽如果是白痰、清痰，我们知道甘草干姜汤，因为它肺里面太冷了，对不对？肺里面太热了，我们有这个皂荚丸啊，或者是看它是肺气肿啊，或者怎么样的。那这个是干咳，里面没有东西，好，干的肺里面是津液不足，同时会湿音。所以我那个会计师一进来，因为我知道他是情形，我就麦门冬汤就开完了。第二个好，我就故意说 next， 他说那么快啊？我说对啊，我已经结束了。他说我还没有告诉你，我说我已经知道了。好，很熟的朋友是这样子。平常哈我们不可以这样做，病人的话会觉得说你不关心他嘛。哦，怎么脉都不摸一下，对不对？我记得还没讲话，我根本还没讲话，你已经结束了。所以病人说我还没开始，你结束，对不对？这个其实中医望一看就知道。那还是要听他耐心的听他讲完，听他讲了20分钟还是麦门冬汤。好，对啊，也不会改变的哈。那个因为就是麦门冬汤嘛。好，这个呢处方用的很多的地方呢，好就是老年人。那老人哈很奇怪，老年人大概气血两虚，常常干咳，好，或者是训那个孙子哈，好，那反正就是干咳，老人用的很多，好干咳，好，那这个咽喉不利呢，还包含了食道癌，吞不下东西，也可以用麦门冬汤，效果也是很不错哈，效果。那好像这个食道癌好像有东西梗到喉咙里面嘛，好，火气上逆，用麦门冬汤，好，用途很多。妇女呢，有一个地方一定会用到麦门冬汤。怀孕的中间呢，产生咳嗽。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怀孕中间咳嗽的时候，麦门冬汤。所以你只要看那个太太进来，挺个大肚子，对不对？咳嗽，你就看完了，麦门冬汤给她就好了。好，因为为什么是这样的？因为怀孕的妇女呢，绝大多数都是里热，好，都会有里热，好。你如果是里寒的话，你根本不会怀孕了，2、3个月或者是流掉、半产漏下，对不对？好，一定是热症。好，麦门冬汤，好，一听麦门冬汤就好了。好，还有呢，过去我们在治疗肺结核 TB 的时候，一般来是西医讲的 TB， 也是火气上逆哈，麦门冬汤症。好，大家都要记得呢，干咳就是了。好，好。那过去临床上面呢，病人哈很多的案例可以看到，这个肺结核病人已经到后来快死掉了，好，麦门冬汤也可以救回来，好，所以麦门冬汤是治疗肺结核最好使用的一个处方，就是干咳好，火气上逆，舌头都是黄的，好，好，东西也吞不下去，好，气一直逆在里面，好，是过去治疗好中医治疗这个好这个肺结核最好用的处方，好，你看这6味药，好，以水1斗就比如煮成6升就6碗，温服1升，日3，晚上吃1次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好，这个一天可以吃4次，好，这没有关系，好，大剂的用，好，现在开始呢，讲的就是湿热了，好，肺里面呢化脓。好，肺龙阳，这个湿热，湿热症。那我们讲的热，你看到病人舌头，我看看，打开来一看，舌头是黄的，对不对？口渴，舌头黄的。那湿热，好，就是里面有东西，都是化脓嘛，脉很肃，一定是这样。喘呢不得卧，
所以你一看病人喘那么严重，一看舌苔那么黄，你脉很肃，你就知道它是实热，这是葶苈，大枣、泻肺汤。我们用葶苈子，好，葶苈子。葶苈子用之前呢，好，这个汤方，葶苈子先熬，先炒过，让它颜色变成黄色，然后捣完，好，再去熬煮，熬煮。那像这种熬煮呢，葶苈子一般来说我们用5钱，好，红枣用10个、12个都没有关系，好，红枣，葶苈子用5钱，这个要炒熟过，好，然后用那个3碗水去煮2碗，好，煮成1碗，好，都可以，好，像他这里讲的是3碗水煮成2碗，好，你再把那个红枣先煮红枣拿掉，再放葶苈子，再去煮成1碗，也就是说红枣煮的时间比葶苈子长一点，好，这个是我们标准的时候标准上使用葶苈大枣泻肺汤的煮的方法。那真正的临床上、实务上的时候，就开给他叫他去直接煮了，谁跟你这样子分开来煮哈？因为你不能相信病人哦。对啊，你那个病人他的想法很天真的，好，所以你跟他讲了以后，他回去就忘掉了，好，尤其美国人吃西药吃的很多，记忆都不好，好，他常常走到沃尔玛门口，我就看到打电话回去找他太太，我记得他听英文讲，Honey, why I'm doing here？ 我就知道他忘掉来到沃尔玛来做什么他都不知道。那你想想看，我们开个处方给他，叫他先去煮红枣。好，3碗水煮成2碗，然后再把葶苈子放下去，2碗水再煮成1碗，然后回家以后变成先煮葶苈子了。对啊，好，一定弄错。好，那在葶苈大枣泻肺汤之前有个处方不见了。好，这个处方呢被这个孙思邈收走了。好，再叫做千金。好，它的千金方嘛，韦劲汤。好，芦苇的苇，好，韦劲。千金韦劲汤呢，处方的好这样子，好，韦劲，冬瓜仁，好，桃仁，好，薏仁。薏仁呢，你可以大剂的用，这个1两很好吃嘛，好，薏仁，好，都没有关系。薏仁呢能够祛湿，其他的活血化瘀，祛痰，这2个祛痰，降气祛痰。这个处方呢也是用在实热，实热。一般来说，病人来的时候，你一摸他的脉很肃，舌头生苔一看黄，就已经可以开千金韦劲汤了。那这个时候为什么老师他这个有葶苈大枣泻肺汤你不用？因为这是喘不得卧，病情越重的时候，经方子越简单。好，那他还是可以睡觉，可以躺平啊，你不需要用葶苈子啊，这葶苈子很强嘛，好，你用韦劲汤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如果看到黄痰出现，你就咳嗽的很严重，喘的很严重，但是你问他你可不可以躺下去睡？可以，就千金韦劲汤。不能躺下去睡，韦劲汤就来不及了。好，赶快用葶苈大枣泻肺汤，因为已经化脓了一部分了，化脓了一部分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赶快使用这个处方。好，那当你还没有用葶苈大枣泻肺汤来不及的时候，更严重了，这就是已经化痈了成脓了咳而胸满，症寒。当你化脓的时候，反而不热了，已经化脓了，反而不热，反而症寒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化脓了嘛，阳会虚掉，阳虚掉的时候，病人反而感觉到是冷的。就你摸他的脉是很肃的，知道里面化脓了，但是病人居然不告诉你热，他说他感觉冷我们知道胸阳虚掉，因为胸部是诸阳之会的地方，那病人喉咙很干，但是不口渴因为阳虚掉了这个时候常常吐唾非常的腥臭，久久呢吐脓如米粥的，就是肺里面已经化脓阳了桔梗汤主治桔梗汤。那你只要看到病人吐出来像稀饭一样的痰，通通可以使用通通可以使用。那这是肺脓阳已经成脓的话，成为痈脓的话使用的这个最好的处方。那处方的时候，因为只有2味药，你就可以开1两。我平常开出去是1两，因为只有2味药嘛，1两跟甘草2两就是一点点。那
所以3碗水煮成1碗，好，分温再服的，一吃下去就会吐脓血。这个吐脓血就是因为桔梗啊把这个脓血清掉。那甘草下去呢，就解毒以外哈，增加肠胃的津液，好，增加肠胃的津，只有这样子，好，那这种状况呢就已经很危险了，好，很危险，赶快要开这个好，这个桔梗甘草汤，这种都是实热的，好，实热的症。那像这种没有治好，后面转的就是肺癌，好，肺癌。那我们看过很多太太呢。咳出来，一咳出来那个痰哈，就好像就是完全是白色的、透明的，好像水一样，然后上面很多泡泡。好，米粥者，好，这是肺癌。你看这个哈，咳而上气，就是咳嗽，咳嗽就咳嗽嘛。为什么呼吸那么短？就是胸腔有压力，就是因为肺胀在那个地方。好，这是肺胀、肺气胀。好。急人喘，目如脱状，好，脉浮大者，月杯加半夏汤。月杯汤呢，好，加上半夏。半夏这个药呢，能够除痰。月杯呢是麻黄、石膏、生姜、炙甘草、红枣。月杯汤我们在用的时候，好，病人来告诉你，我这个咳嗽，好，这个我发烧啊，然后你问他有没有流汗啊？有流汗。咳嗽发烧有流汗，月杯汤是有汗，不是无汗哦。所以麻黄在使用的时候，有的时候麻黄是可以止汗的，好，所以经方里面在用月杯汤的时候，这个月杯汤是用在病人有汗的时候用的月杯汤，好，如果是有汗发烧啊，没有咳嗽，桂枝汤嘛，好，那它是有汗有咳嗽，好，这种就是月杯汤症。那这个是我刚刚跟诸位介绍过，肺气肿的时候，好，尤其抽烟戒烟的人呢，都会用到月杯汤，好，这是它的方义，好，方义。那另外一个呢，肺胀，好，也是这个肺气肿，咳而上气，烦躁而喘，脉浮者，心下有水，这个跟刚刚那个有点差异，好。心下有水，这个是小青龙汤，小青龙加石膏汤主治，哈，就是小青龙呢，把石膏放个石膏进来在里面，好，那这两个的差异呢？差异一个是小青龙汤，我们一定是病人看到有表寒跟里寒，我们才会用到小青龙汤，好，那表寒怎么看呢？摸他的脉很肃啊，口渴不渴？不渴，舌头拿出来一看，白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流汗？没有流汗。他就告诉你我是小青龙啦，对不对？这个月杯汤呢，刚刚的月杯汤就是有汗，好，同时里面是热的，好，痰是黄的，好，这两个差异的，好，就在这里，好，所以诸位现在看到这个处方以后呢，现在都知道了我们有哪些方子可以好治疗这个肺气肿，好，还有肺结核、肺癌，好，那真正我刚刚跟诸位报告的止砷，那个止砷很可惜哈，那一定会有效的，好，这就是我们要去发掘出来。好，那在今天我们这个费用呢，介绍到这个地方，好，我们这个下礼拜开始讲那个，好，在下一篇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奔豚气，好，病脉政治。那今天在结束之前呢，我们再练一个功夫的动作给大家看，没关系。好，这个前面3个动作做完以后呢，有第4个动作，第3个动作是这样子哈。第4个动作呢是站正面的时候哈，手在握拳在跟肚脐靠得很近，哦，不用贴到肚子上，这个握拳握住，然后出力的时候，下半身一样，下半身是绷紧的哈，然后握拳，上半身出力的时候，手往前扳，好，这手往前扳，这个前扳的时候，这里是大肠经，这个是什么？肺经，所以吸气，好，做49下，肚脐以下永远是绷紧的，上面是松紧，好，
记得握拳一再强调，一定要这样子握才是真正拳。好，你不要这样子握不好，一定要这样子，好，尽力这样握过来，握到底。好，这是第4个动作。好，这个每一个动作练49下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。好，对。